由青山带来诗朗诵《归随兽》，请大家欣赏，谢谢。朗诵这个是曹操的《归随兽》。神龟虽瘦，犹有竟实；腾蛇乘雾，终为土灰。牢记福利，志在千里；烈士暮年，壮心不已。盈缩之期，不但在天；养怡之福，可得永年。幸甚至哉，歌以咏志啊！